怎么查看硬盘读取速度？测试步骤详解。你是不是总感觉自己的电脑运行太慢？影响电脑运行速度的因素有很多，咱们今天来聊聊其中一个比较重要的，硬盘读取速度。硬盘读取速度是指硬盘从磁盘上读取数据并传输到电脑的能力，通常用 MBS 来衡量。系统启动时间、应用程序的启动和运行、文件传输速度、游戏加载时间等等，都和硬盘读取速度有关。与之关联的还有硬盘写入速度，指的是将数据存储到硬盘的速度。举个例子，当我把 U 盘接入到电脑，并用它来传输文件，会发现传输速度比平常慢很多。最大的可能是这个 U 盘本身的读写速度限制了。市面上有很多测试硬盘读取速度的工具，咱们拿 Crystal Disk Mark 来举例，演示一下测试的完整流程，大致可以分为软件下载、测试、数据判断三个步骤。首先，从官网或应用商店或其他可信的软件下载平台下载 Crystal Disk Mark， 将下载的压缩包解压，无需安装，直接双击打开应用程序，选适合你电脑的版本即可。软件打开就是一个很简洁的界面，把光标放在每个选项上，会有说明文字弹出，这些选项分别代表测速运行次数、测试数据大小、选择测试的硬盘以及数值单位，其他选项保持默认状态，直接选择你需要测试的硬盘。如果你没有额外给电脑加过硬盘，那么你只需选择其中一个做测速即可。而如果你和我一样给电脑加装过其他硬盘，那么它的读取速度必然和其他盘不同，需要另外测试。选择完毕，点击 All 按钮开始测速。测速数值出来后，需要结合硬盘的类型属性来判断数值是否在合理范围内。如果明显低于正常范围，就要注意是不是硬盘出现问题，需要进一步检测。这些硬盘类型包括一、机械硬盘 HDD， 它的速度较慢，市面上常见的7200转每分机械硬盘读取速度大约在120至160兆每秒之间，写入速度大致在80至150兆每秒左右。二、SATA 固态硬盘比机械硬盘具有更高的读取和写入速度，是目前广泛使用的一类固态硬盘，读取速度通常在400至550兆每秒之间，写入速度大致在300至450兆每秒左右。三、NVMe 固态硬盘，这是目前速度最快的一类固态硬盘，它的读写速度取决于 PCIe 通道的版本和具体型号，读取速度大致在1500至7000兆每秒之间，写入速度则是1000至5000兆每秒。以上这些速度范围只是作为参考，测速数值也并非精准无疑。如果你真的认为自己电脑的运行速度有问题，建议找专业人士来帮忙。